这电话到底是谁的？喂，是男的。大嫂那天跟一个男的在一起。长跳蚤啊，坐好，女孩子家坐好。去，哎妈，我先想要告诉你，你知道吗？那天记者会啊，其实大嫂打电话给我，要死啊，还不跟你爸说，让他气成那样。不是我不说，是那天接电话的不是我，而是某人把电话接起来了。某人谁呀？大嫂说是个女的，那天在场的女生呢，只有你跟我，所以只剩下向琪啊。而且她很奇怪哦，她明明接到大嫂的电话，她还不跟大家讲。你不觉得她这人人品一般般吗？原来向琪不是那种人。什么不是那种人？我真的觉得你很奇怪哎。整个家呢，三个女人，第一大嫂有秘密不跟我说，第二呢，我讲的话你都不相信。我真的觉得我在这个家存在感好低哦。不不，我让你有存在感。来，大嫂有什么秘密？你又不相信我，我干嘛跟你讲？哎呦，快说！好啦，其实我也没有很确定啦。大嫂那天记者会打电话给我的手机号码不是她的，是一个男的。董事长好，你来找老板吗？他今天还没有进公司。我不找他，我找你。跟我进来。把门带上。坐。湘琪，虽然我们才认识不久，但第一次见到你我就觉得很投缘，所以我也很相信你。谢谢董事长，我也觉得跟您特别有话聊。那好，我问你，采访那一天，你是不是接到了怡珍的电话？嗯。那当时你为什么不说呢？因为我不敢说。怡珍姐打来的那通电话是我前男友的号码，我刚好看到，所以才会把他接起来。只是我真的没有想到，对方竟然是怡珍姐。怡珍怎么会用你前男友的电话呢？没关系，你直接说。其实他们早就认识了。我一直不敢讲，是因为我不确定他们之间到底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关系。应该说我们观念不一样吧。他只做他喜欢做的事情，就算不会赚钱，没有未来，他都觉得无所谓。可是我这个人就是比较务实一点，我没办法认同他的想法。其实我蛮羡慕这样的人。做梦需要很大的勇气，大部分人只会妥协，不敢面对自己内心的渴望。
然后就一辈子随波逐流，虚度光阴。难怪。其实我一直都很烦恼，我在犹豫该不该跟老板讲这件事情。老板这么爱怡贞姐，我真的很不忍心看见老板受伤。可是我又不想帮怡贞姐说谎，所以我才会当初没有接到那通电话。电话的事我不追究，但这件事你一定要帮我保密。董事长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跟任何人说。你还有你前男友的照片吗？嗯。是的。